要论蛙圈谁最阴，小猫踢品要当心。阴不阴老弟？正所谓一招鲜吃遍天，我们继续这么打，只是换个 TP 位置，给个球上烟，踢烟里面。哎呀呵，踢死点。哎呀呵 ，Hello， 可秒，爆点还有，去帮队友，找时机出烟，就现在，加 CT。没有，那就在2楼。可秒，还有一个也在。五杀来了 ，B 点 rush， 赶紧给烟。接到回防，捏黑，你给我出去！小心烟里有，这里是心里有了。杀一感知，补枪，好探测，抓 timing， 干哈呢 ？TP 换位置。哎呀呵！不行，帮队友补了我枪，加一会儿。霸桃，再换位置。哎呀呵，马枪了，往后退，金大元小，做鱼苗，跪下。这把我们选择堵点，准备会员抓 timing， 来人了，给烟。这个打法整场第一次用，所以对方没有警觉。人来，杀出2连，第4点。哎呀呵，我很神秘，给你一抓，拿下。回防 A， 对方没进来，走到近点捏黑，往门口推，哎嘿，跳下来准备补枪，可秒，没信息，打天枪，让队友拉，我们踢过去，哎呀呵，配合瑞娜的眼，打出配合，最后也在旋转踢，哎呀呵，阴不阴老弟？